本期视频由竹林鸟赞助播出。那今天给大家开箱这一款竹林鸟金红这个封面非常的中国风跟我开的以往的耳机有很大的不一样，有着自己的特色。废话不多说，直接打开。绕耳式音乐耳机它的定位就是音乐耳机。曾经的你，曾梦想仗剑走天涯，看一看世界的繁华。不唱了说明与保修。好的，接下来就是我们的耳机本体，好精致有没有？这上面印了3个字竹林鸟整个包装非常简洁，好小比我想象中要小很多很多。OK， 这就是耳机本体。大家觉得这个颜值可以打几分？如果是10分的话，整个重量很轻非常轻。这里面有一个包，还有一盒配件，这是耳塞和这个夹子。哇哦，这什么呀？先生，你要做哪一种颜色的头发？均衡塞、通透塞，这是它的耳机线，一对耳机本体，一个产品说明书，还有不同作用的耳塞，再加一个线材，再加一个配件，再加一个包。OK， 这就是竹林鸟金红这款耳机的所有配件。OK， 在开箱完之后体验了一下，现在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大家看这款耳机的面盖，它的设计灵感来自于建筑上的石材，那这种石材天然就有着自然的属性，所以哪怕你再买一副一模一样的耳机，它上面的纹路都是不一样的。竹林鸟金红这款耳机采用一大一小2个动圈单元发声，其中8毫米动圈负责中低频，6毫米动圈负责高频与极高频。那给我带来的最明显的感觉就是它的临场感和氛围感非常不错。此外，它还有电子分频技术，内置的电子分频器可以将不同的信号发送给不同的喇叭，以过滤掉多余的信号产生的失真。金红标配一条高纯度镀银线，相较于普通的我们市面上所见过的铜线，在保持低音质感的基础上更加通透。我在开箱的时候把这个当成了就是普通的耳塞，它是一对记忆海绵塞。那正确的使用方法就是将它捏扁，塞入耳朵里面，它会慢慢的填充，直至铺满整个耳道，有效的减少环境的噪音，其实就是一个物理降噪的功能。那最神奇的，我认为就是这2个配件那这个是均衡塞，它可以增强低频，提高耐听度，削弱部分齿音，声音更加厚重。那这个是通透塞，它可以让声音更加的通透自然。那就我而言，我更加喜欢声音非常的温和厚重。我觉得通透就是那种廉价的感觉这只是我的个人观点。那我觉得有一点非常用心的是，它提供了不同尺寸。有的女生她的耳洞可能比较小，那可能她就比较适合这种比较小的这种耳塞。那男生耳洞比较大的话，他可能就比较适合大一点的。所以我觉得厂商在这一点上非常的贴心有不同尺寸的耳塞，还有不同质感的耳塞，以及拥有物理降噪的耳塞。那目前体验了一下，我觉得这款耳机的音质还是不错的，它可以用不同的耳塞达到不同的音质，非常神奇。它用物理的方式来切换不同的音质。当然在这个价位我觉得竹林鸟已经拿出了相当大的诚意。好的，本期就是竹林鸟金红的产品使用体验。那这款产品我还是会以抽奖的形式送给我的粉丝，你只需要在本期视频下面评论加关注就可以了。如果你心疼你的硬币的话，可以不用给我投币。那抽奖的时间我们定在2022年3月3日，因为3月1日我就有2个奖品要抽，那这个我们就放在3月3日。那我觉得这样的一件产品有一点点单薄，
所以我为大家争取了另一款产品。那本期视频我们一共抽取2件商品，分别是竹林鸟金红和竹林鸟百灵。那如果你对耳机非常感兴趣的话，欢迎参加本次的抽奖活动啊！我手里还有很多产品，会陆陆续续的全部抽给大家。OK， 视频我来做，产品你们抽。好的，本期到此结束，谢谢大家观看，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桃子，下期见，拜拜。